过香积寺，五言律诗，唐·王维。不知香积寺，数里入云峰。古木无人径，深山何处钟。泉声燕微时，日色冷青松。薄暮空弹曲，安禅制独龙。这首诗的题目是过香积寺，但香积寺却是没出场的主角。一上来王维就卖个关子，说不知香积寺在哪儿，充满只在此山中云深不知处的神秘幽深。无人深山，只闻寺中声，却不见其寺，又吊足了胃口。泉水在石头中穿行，发出呜咽声，夕阳的余晖照在幽深的松林上，寺中环境如此，更凸显佛门之地的清净幽深。王维想到了佛经中说道，佛法可以制服毒龙，在这里每个人心里的邪念都能被佛性制服，心如潭水，清澈空明。瞧，香积寺虽然没出现，但它的静谧幽深禅意在诗中早已无处不在。